如果雙腿折舊了，磨蝕了，放慢了，拒絕遠走，為何曲起嘴角在笑？任憑狂人當我怪物路走，結局若如此可哭過夠。怨恨的是參透一手半手，我做作行屍走肉與戰鬥，那樣我會幸福嗎？要是我發育不夠，難得激進熱愛，難得花樣年代，不歸來不歸來，即使難登高台，告訴世界我在等待，難得心血復再，難得憧憬又在，我若有跌傷過，算自愛。除非天生太任性，才願意變賣歲月為遠征。隨流者怎開竅硬拼，自然長眠靠你半夜叫醒你亮麗，瞳孔長出野性，對付一種工作千種角色，我逐漸